你有没有好奇过，为何泰坦尼克号的残骸至今都没有被整体打捞上岸？泰坦尼克号残骸沉睡在北大西洋海面下12450英尺的深海之中，在这样的深海深度，海水压强高到令人完全难以想象。泰坦尼克号在此已经静静沉寂了110年之久，虽然整体外形依旧可以辨认，但船体钢材内部早已被腐蚀的完全中空。1912年，泰坦尼克号沉没时直接断成2截，残骸碎片散落的面积足达到3.2平方公里，这也是最核心的原因。别说整体打捞上岸，哪怕有人轻微不小心晃动它，脆弱的残骸就会彻底坍塌损毁。